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我们昨天不是来把那个滚筒拆掉，然后拿去配了嘛？今天配呢，把握呢有60%，为啥呢？胡师傅他是东一家配，西一家配，配了2、3家，配了2个来，不一定能行，但是也有60%能行啊。我们等会儿看看能不能行吧，希望不要有第3期。阿弥陀佛，胡西湖啊，跑2趟还是3趟，就看你这一气了。这一期折腾不好的话，网友估计要喷洗礼呀！哎呦我的妈呀，还拿2个，他原配的呢？不拿了？不拿了。好嘞，这一期要是再换不好的话，胡师傅你就把它啃掉吧啊！我是不啃的，你这个人技术太不行了。带了2个来，看看哪个能行。你先试哪一个？这个。这黑的。看到吗？能不能看到？啊？可能有黑的了。你试试看吧。你先怼进去。好，这个要下掉。啊？等会。哪个？螺丝要换掉。妈，这是利多角的。能行吗？搞里头。再怼过去。你照着亮。这些先拿掉。对。抬了，我抬到底了，你们看，那上面都到底了吗？行吗？你这小米眼能没准的？啊？被整个手电筒对准了吗？这儿。OK。哟，恰恰好吧？啊？beautiful 吗？嘎哒一声，没看。对，就这样。OK 了。这个。稳了没？再把它提。是不是提到顶了？我到顶了。你那边要深一点，这边这样。马上开机试一下啊！这螺丝拧起来了，还一个。马上插个机试一下啊！别。好嘞，哥们儿，开一下子，开一下。哎，你没有遥控吗？手机摇。啊，手机摇。直接我来摇也行。你随便打个送风啊都行。哎，对，看一下，转了没？没着急。打制冷还是制热？制冷。哦，行了，好，可以关掉了啊，关掉吧，关掉。行了。把螺丝装起来。这怎么全生锈了吗？正常。你这个我讲这焊接工艺就是一般的啊。对。这活儿 OK 啊，马上我们全部装起来，然后再插个电试一下。慢点啊，这个有点小脆。还有一个在后面。这空调配置还行啊，就做工差点事儿，表面做的倒是蛮好的。插的，让它合上。这声音它多少年也不变啊，这噔还就它有。我们再试一下，行了我们就可以走了。你开个大风，开。开大风试一下。哦，行了，大风了 ，OK。胡师傅今天手艺可以啊，今天什么一把就干到位了呢？啊，我还以为你要胸有成竹啊，我还以为你又要跑第3趟、第4趟呢，这又不是个美女，是个帅哥。上次人家都讲你换一个滚筒跑3次，就看人家是个女用户。实际上不是啊，这胡师傅他有的时候他技术不精湛，就导致了这种情况。技术不精湛，他配件不对的。哦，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